大家好，每天一款实拍车，我是黄磊。今天来看沃尔沃的 S90， 并且呢，我身边的展厅的这一辆也是我觉得全系最值得推荐的 T5 智逸型。它的官方售价是40多万，但是在老司机 APP 的真实成交价系统里面，优惠完的价格是28万多，所以它的优惠力度真的是很大啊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来看一下它的表现是什么样的。首先外观就不多说了，它出了一段时间了，大家也比较熟悉了，外观是这种比较方方正正的造型，很有线条。然后它的整个尺寸呢，跟一般的中大型车，比如说五系啊 A6 啊都是差不多的。外观呢有些细节，首先呢大灯是 LED 的光源，并且是全系标配，它的远近光都是 LED 的，还有这个雷神之锤的日间行车灯，颜值真的特别好看。然后侧面呢有一个好的点，就是它除了最低配的 T4 版本都是带有无钥匙进入功能的，并且前后门都有，这个是要给好评的。轮圈配的是一个18寸的轮圈，样式上也是比较中规中矩的。然后它的轮胎配的是米其林皓月 3ST 的一个静音省油胎，也符合这辆车它的一个定位。好，那打开后备箱呢，整体的空间上真的特别特别大，所以整个后备箱的实用性啊真的很强。配置上有挂钩，有锚点，但是没有看见电源。盖板下面是一个非全尺寸的备胎，不过整体后备箱啊真的是又平整又大，实用性真的很强。它的电动尾门是只有全系最顶配的车型才有的，所以下面的配置就都没有了。下面去看一下车内。坐进车内，首先呢它有很多这种木纹的装饰。我作为一个年轻人啊，其实我并不是特别喜欢这种木纹的装饰，因为我觉得显得特别老气。不过我考虑了一下会消费这个级别中大型车的一个人群，我觉得其实他们对这种木纹的装饰应该还 OK。 然后整体的做工用料水平还是非常好的，质感上很到位。前排的储物空间有一个小的遗憾，就是它除了常规的储物空间以外呢，它并没有引擎盒，不管是这个位置还是这个位置都没有，所以感觉稍微有点遗憾。然后配置层面呢，这辆车的配置还是非常丰富的，有非常多全系标配的功能，比如说有主动刹车、车道偏离预警、自适应巡航，然后主驾驶位两组的座椅记忆，还有中间这个9英寸的大屏，都是全系标配的，这个还是很好的。然后为什么推荐的是这款 T5 的智逸型呢？就是因为它比高配的车型便宜了3万多块钱，但是高配的车型呢，那个 T5 致远型只多了像全景影像，然后 GPS， 还有后排的独立空调这些功能。我觉得这些功能其实并不值3万块钱啊，并且呢，再往上呢，它是只有顶配的车型会有，比如说像空气悬挂，还有前排的座椅通风、座椅按摩以及后排的座椅通风。所以这么相比下来啊，这个 T5 智逸型是相对于来讲最有性价比的一个功能。然后前排呢，最后还有一个小问题，就是它我感觉座椅啊稍微有一点硬，坐在这里不是特别舒服，而且它的腰托这个支撑的位置虽然可以调节，但是它调节到最往后的时候感觉还是稍微有一点顶腰，不是特别舒服。那下面去看一下后排。来到后排，首先是空间上，前排是我的驾驶位，腿部是有挺大的空间的，头部呢也有一定的余量，所以后排的空间上没有什么问题。座椅啊有一个小问题，就是它的坐垫稍微有一点短，所以对腿部的承托差了一点。然后中间呢还有一个大鼓包，所以后排啊坐两个人还是 OK 的，坐三个人呢就中间那个鼓包就不太舒服了。不过啊，后排中间的这个位置，它的扶手放下来是一个特别厚实，枕在上面很舒服的一个扶手，前面有两个杯架，然后这边打开是一个小的储物格。后排的配置上，这边有两个出风口，侧面呢还有两个，还有12伏的电源，有两个 USB 的电源，这样后排乘客充电也没有什么问题。并且副驾驶后面的那个位置，也就是老板座的位置呢，还有老板键可以调节副驾驶的座椅，然后还有可以调节上面天窗的一个独立的按键，所以配置上也挺好的。不过主驾驶的后面这边就没有了。然后动力部分呢，这辆车搭载的是一个 2.0T 的高功率发动机，254马力，350牛米，匹配一个 8AT 变速箱，整个参数呢对于中大型车来讲还是比较充沛的。并且啊，其实我看了一下，按它的成交价也就是28万多这么一个价格，你去看的话，这个级别其实并没有很多的中大型车可以去选择。所以我觉得如果你的预算是30万以内的话，你想买一个中大型车，这个 S90 还是一个挺不错的选择的，并且它的配置也挺高的。好，这就是这一期的每天一款实拍车，咱们下期再见。